巅峰第一，无人问津，一朝睡觉天下闻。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颂。就在前一天，由于巅峰分数超越宗师，夺得巅峰第一而过度兴奋，导致当晚仅睡2小时。最后因排位时间过长，坚持不住，在众多网友的见证下，表演秒睡，还附赠配乐。最搞笑的便是送睡着后，女粉纷纷逃离，剩下一些看热闹的与正准备看热闹的。管理见送睡得如此香，直接打飞地过去喊醒。不是一个送醒醒，我去，一个送别睡了，粉丝跑了，粉丝跑了，粉丝跑了，跑了，不是，你看你直播间女粉全跑了，跑了，没人。不是一个送快起来打巅峰赛了，咱没进去啊。我去，你没进去你也不能睡觉啊！你打巅峰赛你睡觉啊？主要就睡了2小时。不是你打巅峰赛你都能睡着的，不是你现在巅峰第一啊，兄弟！哎呦，昨天睡了2小时啊，知道吗？不是你昨天就睡2小时吗？你太激动了吗？太激动了。不是太激动了吗？不是你也不能直播睡觉啊，是不是？我先出去一会儿，出去接个电话。就在管理接个电话的功夫，一个送再次睡着，气得管理差点炸毛。不是一个送，你怎么又睡着了？你怎么又睡着了？你要睡回家睡，你别搁这儿睡呀、你别搁这儿睡行不行？回家睡觉吧。回家睡不睡？不睡。不是回家也不睡，那你怎么办？不睡了啊。不睡了吗？睡醒了。睡醒了。好吧。怎么还没进去啊？对啊，怎么这还没进去？这睡觉睡2轮了。